今日请坐。今日有食饱无？无食饱个牙签，吼、哦，有影无食饱吼，不过腹肚很大。我是原住民吼，台湾，所以台语呢无啥会练得。但是呢，北京久啊，也真惨惨的啦吼。参考听有的人都啊笑眯眯啦，听无啊准拄好啦吼。咱今仔日吼放较轻松的吼。这看起来就是一个法律的论述，但是专家是咱的博士吼。我本人也不是法律论述，但是呢，咱即马参考台湾民政府最主要的是讲，以后咱拄着人的时，咱要安那将这代志吼。讲故事的方法，甲因讲，互伊认捌，哈、哦，他进一步的了解这个状况。那也就是因为，就是你将这故事互伊听，有一天伊就来到遮，到尾啊，转去就讲啊，好佳哉有你，甲阮讲，互我阁进一步了解台湾民政府，有影是咱台湾人的希望，佮咱台湾人咱子孙未来，哈、哦，所爱行的路。这就是今天的目的哈。但是，咱要讲这台湾民政府甲咱的关系的进展，我是有一个感觉，咱都啊听到日本歌的时，啊，咱的感想，我唔知在做的是安怎，阮耳朵上哈，还是日本军啊，做阿兵，还是日本那个黑带上哈啊，所以呢，经过二二八事件，虽然是阮学堂上无红台，啊，也阁晚，无那是台，我今日就无伫遮，哦，还阁晚。但是经过，啊，互伊对对到会走路，走到啊，跑到那个七堵啊煤矿坑三年。那个时候我刚生下来，我生迄个是宜兰大同乡有一个国家步道公园步道，捌去的牙签有无？你捌去吼？咱拄啊爬起哩个时候，国家步道个要爬起哩，我对才有一个大石头，在伫底下生。吼、哦，个边啊遮就是有些六甲，吼、哦、做我妈妈伫遐做田，我生伫遐，我妈妈家己吼、哦、主动生，甲我生出来，安尼。经过三冬了，我爸爸才倒转来，因为伊知影讲，我爸爸走哩台湾，因为我爸爸是卑南族。所以我就讲，我实开这名吼，顶冠看起来乌巴鸡啊，迄就是卑南族，下骹则是泰雅族。因为你话泰雅族较白的地方，你边遐两个阿阿母啊，泰雅族。所以我就讲，我是被淘汰族，哈哈，被淘汰族。这就是一个非常物质的哈结果啦哈。今日来到这，虽然是物质啊，咱找着路啊，咱入来这。进前是隔壁的一个堂啊，咱就搁细倒转来看这个叫啊，原来这一扇门才是我们真正要选择的路。日本人也进行，咱有看到哈，日本精神。顶回巴莱那个塞德克巴莱有滴讲哈，有一个日本军官他说：“哎呀，日本的事情台湾你有路哦，日本的事情我日本我那打。”啊，日本精神在日本找不到了，但是日本精神仍然在台湾可以看见，这也就证明说，啊，陈主我们的这个泰雅族的副州长，那个原住民的副州长，他说：“你轰都谢醒，你轰都谢醒。”原住民以前我们在早期的时候啊，我父母亲啊，哎呀，非常他一个哼，我的讲个微细啊，因为受到日本教育非常的严谨，讲话各方面都很严谨。所以呢，一出来一声音出来，我们这六兄弟就会站在那比比错啊，比比错。但是呢，他非常的正直，因为日本的教育非常严谨，使得社会环境啊，这个安宁治安都非常的好。以前真的门都没有关啊，过得非常好的生活。但在这过程之后呢，我们看到这个三十八军进来之后，陆续的陆军。巡回常常到我们部落就是临时的居住，那个时候我差不多七岁左右，
我父母母亲有一个这个热水瓶，热水瓶在乡下很难得呢。他们一驻军啊，他们就扎营嘛，在学校扎营。但是呢，只有我那个部落，只有我那一间是那个水泥房。他们长官就要抢的，要住在我那一间，那我那个家。而且呢，真的是要我们说离开那里，叫我们到低寮呀，我们得刷到低寮呢。然后孩子还有，那我弟弟他们还小。那个热水瓶是为了要泡，就是给孩子喝。他说他们拿去用，用了以后呢，他们不讲理，我们也听不懂，所以因此呢，他们不小心弄破了，也就算了。那个时候我母亲偷偷的这样掉眼泪，那种感觉真的是受到欺辱。所以今天呢，我们来到这里最主要的一点，早期我们有很多，这里面我们从身为一个台湾民政府的学员，我会从开始说到为什么我们要台湾民政府的开始到末了，这个就是我们必须要学习，我们怎么将我们自己所学到所看到的传递给别人是重点哈。但是在这之前，我们再强调说，台湾人民仍然活在涟漪之中，有没有人感受到？有的要求话吗？今天还是假的，台湾族没有吗？哪里？没有感觉，哈哈，对不对？我们都在。我告诉你哈，台湾族，我们在部落的时候，有一个夜晚，突然间来了一个机器的声音，咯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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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三四点呐，一醒过来一惊吓，那是什么？是怪兽上去了，军车上去了，干什么？砍伐。从那个时候起，我们部落就没有安宁了，没有安宁了。那还好，但是呢，你看看我们的生活，我们从老农民来看，老农民他的生活是不是非常的棒？榕树下有小桌子，有长板凳，坐在遐安那翘脚，吼，煮些个水呢，吼，过来的是土豆。主席个拜别拜呢，吼、哦！讲说你看，讲话都蛮来迄个啥，甲讲也是安尼，我唔知啦吼。吼、哦，我看你上咱的阿公阿妈呢，哦，透早起来三四点就安怎？哎呀，够巧！哦，恁阿公若是听到你这种，伊讲感动，阮孙阿嘛知影我的痛苦哦。所以讲一个呀，哦，寒天的时安怎会比比错？就冷到水哦，偌冷你敢不知？伊是袂就滚一个起一个凉笋安尼，哦，那种冷那种感觉是刺骨诶。迄就是咱台湾人的阿公阿妈。你看这种是不是一个不公平的待遇？这也是一个政治涟漪中的一部分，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看见了有很多的福利，他们有福利，他们看病要不要钱？那您阿公阿妈要不要钱？我们为了看，就是我像小的时候生病啊，有那个裁缝机啊，我没钱，看病爱钱对不对？我爸爸带我去了，扛什么？扛裁缝机啊，拿去哪里？当，还要走两三个半小时呢，松罗村走到天松北那个 K 不？哦，那个 K 哇很呢。我就感冒的啊，就破病，我伊就然后又个摸摸黑安尼呢。迄当阵是无感觉，倒转来想会流目屎。当初咱爸母是这种的，过这种的生活，真的是让我们不得不清醒。咱今仔日将来安怎，咱家爹爹十当二十当尔，你无我倒转来看咱的子孙，有一天咱的子孙甲咱共看的是阿公。你有影无路用，当初有机会，予你爬去舞一个，予台湾有一个尊严，有一个尊严，结果你拢无去做。当有一天，咱的子孙对咱也是安尼讲的时，咱的感受是安怎？是不是？是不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要更清楚。所以在生活，他看病不要钱，好，还有水电费要不要？减半，都是补助。所以补助了以后呢，我们想说，我们可能觉得说，为什么减半又补助我们呢？没有一点点，什么补助都没有。
所以老农民的生活是这么样的享福。那我们的阿公阿嬷啊，黄昏啊，就在那边，到末了，我们看见都会区的街道最热门的一点是什么？都会区的街道，他们布满了许多许多的啊，就开了车子之后呢，啊，不是车子了，骑单车 ，Q 上 ，Q 抓帮，哦 ，Q 上酒干呐，酒干呐干没不？秋干那干没不？秋干那干没不？秋干那干没不？不赶快！这鸦片让我们原住民互相的对唱。原住民现在目前他是已经98岁，他现在是98岁，那我拍是在7、8年前。我们生活。虽然是不公平的情形之下，原住民他会自己啊寻找能够舒缓他心情的，这个是牡丹师门。这个阿嬷现在是中风，啊，现在是中风。他们在那里对唱，他们这里就是挖地，我就跟他讲：“你们在那里干什么？”“我们在这里挖地啊。”我说：“干什么？”“啊，种地瓜啦。”啊，乐天派的啊，下一餐怎么样？不用抱，旁边很多的野菜啊，在乡下。但是这不能去交代了，这不能去解决问题了。你的下一代要念书耶，你儿童要念书耶，所以很多的情形之下，你看看他们无忧无虑，他不是无忧无虑，他们知道他心情是非常的沉重啊，非常的沉重。但是我们在这里摸着一件事情，原住民啊，一个家庭，因为他们是信主，所以因为他们就没有忧伤这个那个，那就是没有忧虑，他们把一切的责任、一切的事物、一切复杂的事情交托于他的主。是因为这个样子呢，他们到了啊，在工作之后，他们就会对唱，对唱之后，他这个妈妈就讲故事啊，从小我就这样子带你们。两个他慢慢慢慢越做，做了以后呢，就互相掉眼泪了，眼泪就是常年累积起来，一面唱歌，一面感谢，一面掉眼泪。那个眼泪就说明了，他虽然看起来是很喜乐、很快乐，但是他仍然受到了那种被迫的心情，很无助，然后非常的无奈。好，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呢，我想。在原住民的部落里面，除了这些，你看看为了媚主的计划，他将啊许多的老欧啊，哦，慢慢移到那里部落，对不对？然后呢，开始有一整批的什么啊，这个媒婆，哇，好厉害呢！他说：“哎呀，你的女儿很漂亮呢，怎么个漂亮法？”阿公阿嬷看到爸爸父母亲看到说有人要介绍，当然会怕。他说：“你们痛苦，好痛苦！你工作什么没有收入，这孩子很可怜呢。你现在我介绍一个，哦，我介绍这个张班长，姓张的班长啊，哦，他收入很高呢。啊，那个父母亲有时候小孩子哈，在16那时候是13、14到15、16就开始要嫁人了，国小毕业，哦，国小去毕业就去找寻这部落的那个，然后呢就嫁给了欧啊，你知道吗？嫁给了欧啊，从小就开始。”但是呢，老欧生的孩子变为什么？老欧是中国人，他生的小孩是变什么人？中国人是不是？我们是不是又少了一个、两个？啊，是不是？他逐渐的，你看骊山的这个大草原全部都是退出与官兵，他慢慢的大量的注入到原住民的部落。原住民的部落，你看看在早期那个年代，38万人，永远是38万人。我活到20几岁，为什么我们还就是38万人？莫非我们都不会生孩子？我一问也生5、6个呢，为什么呢？当我们离开了那个部落，回到了乡下，从部落回到了都会，到了都会的话，我们的这个身份呢自然消失。那我们的女子嫁给人的身份也自然消失，所以呢永远停顿在38万。他是不是想办法
逐渐逐一的把你这一个人呢，慢慢慢慢慢慢的消失。所以呢，改带了以后，还感谢那个时候是阿扁政府对原住民的尊重。你看，在这那个年代开始到了现在是51万，对不对？还证明说原住民还是会生小孩。但是呢，台湾民政府更不简单。哎呀，台湾民政府，尤其是这个美国，特别叮咛我们台湾民政府林博士说，原住民要特别照顾。但是你们听到这个福利不要误住的哈，因为那个美国人说哈，这个台湾民政府，你们真正的要好好照顾这弱势的原住民。弱势的原住民，他真正的是台湾的主人，他们原本应该拥有啊121万，但现在呢？挤到51万，所以呢，补助这100万，每生一个孩子100万，是一直升到什么时候呢？升到121万，他的那个要求的标准就 stop 掉。这个是不是有爱心、有计划扶持那弱势团体的人？这是美国这个军事政府特别，所以呢，我仅代表这个原住民向大家。你们很好啊，谢谢你们啊，大家，这个就是啊台湾民政府非常有爱心的象征。今天台湾民政府没有自私的心，所以我今天特别在这个之前叮咛我们，做了几次来到这里，我们的那个副主席最后面那位，他每个礼拜都来这里报道。你知道在座的每一个人，我们要不要生活？我们高雄来回多少钱？啊，老婆还在那边怀疑我们。哎，你在有话说不？我老婆看到了朋友在讲，我在讲这个。哎，明仔在床去病院去看者，你在有问题不？我们还受到另外一个压力呢，我们还受到经济的压力呢。哎，前十月我开始好看吼。哎，这几只归档呢，对不对？但是呢，我这还不打紧，从台中来的一个那个常常做志工的那个比较有一点吧，那个叫什么去了？我今天听他的时候，听他的话，我他当初来到家哦，无人请呢，就太哥呢，好问病咖呢，因为又上课又要出钱又要这样，还要清洗呢，哎。我想想，我们算什么？我们真的是算什么？前面那几个人，所以我在想，我也是学习说、啊、我也要就付出一点心意。前面的那两年，从控告美国政府到今天，当初拢无钱呢，这样的付出，他们付出的代价，才有今天你我这么享受。哇，你看那么漂亮，哦，困嘛是困个足好，对不对？好，还佫有一点叽叽呱呱的。好、哦，无烦无乐。早起是安怎？吼、哦，寒到0度、4度嘛，吼、哦，不四度。我讲比错呢，两三个结做伙啊，啊无棉被，咱即摆棉被偌好，你看，啊、哦，还有枕头，哦，所以听起来我感觉讲，我们算什么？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就回溯到我们手中的台湾民政府与你有什么关系吗？我们回到第一页哈、哦，那个。台湾民政府与你有没有关系？这一点我们要去做思考。今天每一个在座的都是火种，知不知道什么叫火种？一根蜡烛点了以后呢，怎么样？它是一个，你不理会它，它会怎么样？就消失，不再有灯光嘛，对不对哈？像在美国的那个副主席他说：“咱台湾民政建户啊，啊，跟。”哈、哦，这黑暗的渐渐都无去啊，光啊渐渐的愈来愈光啊。但是，刚刚一针一根蜡烛没有办法，没有办法驱走这一个黑暗。所以，每一个人在座都是一根蜡烛。若在座的每一根蜡烛都点亮呢，家也干袂黑暗。黑暗变安怎？走无去啊嘛。免底下看努力发表底下小吼，安尼变那七油擦的，得用白色的好啊。黑暗，你要说黑白，用白色的油漆怎么擦，它也跑不掉。它只有一个光，你的是火种，你我都是火种。
但是你我火种烧完以后怎么办？就没有了吗？所以我们要怎么样传递，对不对？那传递要有源头啊，要有那个这个资源啊。那我们现在呢，将我们里面的海绵打开来。哦，你看，为个会使写咱们到今嘛所听到的这一个论述，哦，明天的也更精彩。那个秘书长所讲的一些法理的论述，那种丰富，你要把你自己所听到的每一件事都记在你心里面，成为你的元素，成为你以后传递信息的一个主要的原料在。阿弥来，这个人以后奥奇，你传一个，一传一个，一个传一个的时，咱家都满满，有一厝块来家拢满满的呢。哦，是不是热天变了了，会流汗，啊，才有无冷气，哈，所以要来的人较少。哦，天气较冷的时，还佫棉被，还盖一个比较较舒服。啊，这就是原因。所以我们希望说，每一个火种都弄清楚。来到说台湾，这个民政府与你有什么关系？到了第二页啊，对不起，好，我们，你知道。你听过台湾民政府吗？欸，上面那个没有出来啊，那个最漂亮的小姐，你听过台湾民政府吗？啊，听过，你没有听过，你呢？听过哈，没有听过的举手。大部分都有听过，今天哪里到现在还没有听过？那可能在基本上都是睡觉啊，没关系，我告诉你，你能来到这里哈，大家困嘛是福气的，对不对？啊，回去的时候，你去到，啊，我去到台湾什么，什么那个民政府，啊，你也不错啦，对不对？啊，台湾民政府究竟与你有什么关系呢？我们从这里呢，我们先看到，你听过吗？今天我们当然都听过了。那今天我们知道台湾民政府是怎么来的呢？那个，对，好，我要下一页 ，video 的下一页。哦，他怎么来的呢？就是我们的林博士，在那个时候呢，2006年的10月24号，我们台湾民政府就派了200多少人。哎呀，你们到底是上个课，你是已经都看完了？哦，真的哦，那么给他厉害！哎呀，真的是台湾民政府有希望了哈。在美国首都哪里？美国哪里？华盛顿什么？这边好，你看，啊，它中间那个格没有了吗？这个比较快一点，好，没有关系，我们等一下再好。然后呢，这个呢，在平民这个我们林志深，也就是我的秘书哈，带了228名，在美国首都华盛顿向美国华盛顿哥伦比亚啊那个特区联邦地方法院呢提出了告诉，提告是谁？美国政府，提告美国政府。啊，提高美国政府，那标题是写什么？它标题是写的台湾国际地位以台湾人这个台湾人权的保护诉求。因为我们台湾国际地位不明，你知道你是哪一国吗？有没有人知道？我们沿从这个美国来的，我们是哪一国？你怎么知道你是日本国？我们怎么看起来都不像啊？我啊，对。没有国旗，对不对？哦，所以呢，这边也说明了这一本哈，你回去也可以慢慢的看哈，有这个案的这个每一个案的号码哈 ，number 都在那边。记得有人告诉您的时候，你就告诉那根据这一个，是从这样的开始。到了这个2007年1月12号的时候啊，经过啊审讯以后呢，被美国政府他代表国务院向法院提出。啊，提辩，
他说政治问题请取消告诉、啊、他提出了这样的一个看法。Okay. 好，提出了这样的看法，所以呢，我们这样子挪到第三页好了哈。国务院到了这个2008年4月1号，国务院第二度以政治的问题请求法院驳回这个案子啊，但是呢，到了4月4号的时候，法院判决驳回国务院的首请，他这个国务院首请的。让这个案子呢实质的审判的程序经过还是继续的哈啊，进入到这个审判的程序。到了4月7号的时候，美国上诉高等法院，然后他受理了这案号这边说明，然后使他这个双方呢进行了10次的好来往这样10次的这个攻防啊，审定这个判定了以后，在2月9号法官下令召开什么？好，辩论。但这个原告的呢，他拒绝，因为我们的秘书长他拒绝去领那个中华民国护照，所以他不能到哪里，美国啊，所以他没办法出去，是由这个台湾平民陈仲谋听过没有？大家很熟悉哈，来代理哈、啊、出席这一个辩论会啊，所以被告的美国政府他派了。这个哈佛大学法律系出身的这个律师到现场，然后到了4月7号判决，这个64年本土台湾人无国籍，刚才所讲的哈，无国籍台湾人无国籍啊，是就是说台湾人的无国籍社会承认之政府人民直到今天生活仍然是在我们所提到的政治的另一种，啊，政治的另一种，所以我们就可以向美国最高等法院。重新的上诉哈，到了七月八号，美国联邦最高这个法院受理这个案子，更说明了这是一个本土台湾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首次向美国啊这个美日太平洋战争征服者谁啊美国。啊，就依照了国际法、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以及美国宪法，提出了告诉，啊，然后到了8月6号的时候，本案被告美国政府代表国务院，他怎么样？放弃了抗辩权，然后说明美国法律被告的美国政府，他放弃了这个抗辩权之后。啊，这个原告的全体原告的啊，就是全体本土台湾人，他经过这样的一个审理，他一次一次的，他们在那里整理了这些的这个就是这个事件。当时呢，我这边听到了，就是说这个过程呢，的确非常的辛苦，当下也没有任何的经费来支援来协助，他们真的是。但是呢，我们的秘书长很有信心啊。每当需要律师费的时候，真的头痛啊。所以他现在学会了一个几行必都来，一个必都赢。买车子无钱，但是呢，一件一件的都应验出来。这是不是我们的福分？我们的为我们的秘书长鼓励一下，好不好？所以我们经过了这样的控诉，我们看见啊，这一群就是当初啊代表台湾民政府台湾人民啊去控告美国政府，这都是有证据的啊，我们不是啊随便讲讲，随便凑一凑人啊，拿一些照片来搪塞一下，这个是非常的实际哈。当我们跟人家分享的时候，但我们就慢慢的照这个程序去跟他们讲，他如果提问我们就告诉他们，没有讲我们也不一定赢他们到这么复杂的地方，因为毕竟我们不是法律论述的专家，我们最起码了解一下。
以后当有需要的时候，我们趁这个机会提的啊，在几点第几点哈、啊，说到了这些，所以以至于领土的割让问题，在旧金山和平条约中，台湾并没有怎么样过负。记得哈，在整个给中华民国在国际上，就如以色列对这个加沙走廊不能主张时效的原则，当然呢，中华民国这个流亡政府也不能对台湾呢主张什么时效的原则，而获得台湾领土的主权。哦，这里是说到了国际间所认定的，所以因为这样子呢，奥西原来在台湾是军事占领的状态之下，直到今天有没有改变？没有改变，有改变吗？还是什么军事占领中吗？所以我们必须再强调，台湾今天仍然是军事占领，但是说明了军事占领不怎么样，不遗传主权，怎么可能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的呢？是不是？所以说到了时效的原则，我们可以进一步去了解。然后之后呢，既然这一个不能移转，那他这个流亡政府他的政体以其政权是一个不可能呢怎么样就地合法，不可能的代际嘛，哈，这否则这整个国际社会就会乱套了啊。法律法源都有啊，有一个定在那里，我们不能乱来，我们要根据这个国际社会所定的。但从这个时候呢，我们必须看见一件事情，在国际社会，即使从拿破仑时代以后呢，大约是183年啊，这个时候啊，因为以前呢没有这个权利，而且修改这个 ROC 的宪法不是使台湾变成一个国家，是因为中华民国永远缺乏了领土的所有权状。刚才我们提到的，他们这个他没有过，前面有一个叫没有过负哈，记得那个没有过负啊。他今天呢来到这里的时候，也说到了国际法上没有拥有台湾领土任何的法律依据，没一件证明，没有一件证明。所以而且 ROC 也没有人民，在1946年的时候，元月12号，当时呢台湾还处于交战国的占领。那个时期还是被占领的，旧金山合约都还是没有草稿的时候，还没有领稿的时候，中华民国没有给台湾人，这个是最阿白啊，他没有给台湾人有一个思考的这个时间呢、啊，没有给他有，而且是直接的宣布，甚至强迫台湾人集体规划为什么中华民国这个国籍，当日本人也没有尽责了。因此我就是他败仗了嘛，两颗子弹就把日本人的那个胆啊完全破碎了，所以处理离开台湾嘛去天空了。所以呢他这个情景之下，他是强迫而且没有给台湾人一个思考的空间啊，然后强迫他集体规划为中华这一个民国啊，这个行为是非常的不好，他这样的一个宣告是严重的违反了国际法，违反了国际法。美国、英国当下就是有三度的抗议，表示不同意这件事情，不同意这件事。如同在1941年10月份，德国军人进入到希腊以后呢，他是符合国际法所谓的占领的要件。他不可以擅自将当地的人民集体宣告规划为德国国籍，这是国际法已经讲得很清楚，对不对？拦截阿爸流亡政府就把我们台湾根本没有一个思考空间，强迫我们成为这个中华民国国籍。你第二点就是说到，你知道台湾这块土地是谁的吗？有没有人知道是谁的？日本天皇的，那很厉害呢。怎么我们原住民土地拿起藤本来，他说不是你的，是中华民国的。你知道我们原住民，你知道吗？
哦，有一次我弟弟哈设计了一个这个规划了一个计划，非常的棒。有一天啊，去银行将这婆婆手贴好银行卡，讲哦，安尼哦，哎，他还没有看到后面的，他看了，嗯，别拜，你要带我这，我弟弟讲一百万，安尼哦，我讲一百万鸟鸟，你讲一百万鸟，安尼，对了，一百万都够。结果安尼我看看看，嗯，的嗯一声，你是哪里？松罗。哦，你是三地同胞哦，这哦哥，你是三地同胞哦，伊就开始安尼，你知不？因为三地同胞的土地啊，我们的土地是中华民国。哎，阮偌早中华民国你还没有来的时候，阮阿公阿妈拢伫遮呢，你凭啥物讲这土地是恁的？这咪足汉的，土匪！哎呀，这巧哦，恁子孙未来有影足巧。咱要去接土匪，对不对？所以呢，这土地你知道它谁的吗？我们今天要清清楚楚的看见，这块土地不是中华这个民国流亡政府的啊。这边国际法里头，台湾属于什么？日本的领土，直到1952年的10月28号，有没有变更？有没有？这个是日不是日本人哦？台湾这一块土地是日本人的吗？日本人的几手？日本政府的几手？是谁的？对，我不怪你。你有跟秘书公啊、林博士说，哎，这帮的人哦，大家拢足巧的呢，哦，够接够袂歹呢，哦，够笑个，也给自己鼓励一下来，媒介里面发现说这一班的人是纸最好。哎，林博士，我们这博士啊，您那个秘书长很少讲呢，就少呢。今俄罗斯呢，我多在加班的是，哎，那我们的秘书的副主席也可以作证啊。嚯、哦，这帮的人啊，这就安尼呢，哦，所以哈、哦，你还个努力打拼，连讲客人哈、哦、来后期来的是，不是干那安尼尔？哦，要双倍，好不好？好。哎呀，声音好小，好不好？你跟他们说一下，好、哦、好，给他掌声鼓励好、欸、这是你说的，不是我说的、哦哦、OK， 大家都要找一下、哦啊、为了台湾，对不对？你们是不是一根蜡烛、啊、你要去点燃嘛，好不好、啊、越来越多这光、啊、越是越那个是越光的是黑暗都照啊，那个芝麻果也跑掉了，不要武力、啊、对不对？这你越点越亮，越点越亮啊！哇，那个哦，阿弥小会笼罩啊，把妈罩啊，这就是我们要做的条件哈。所以，依据旧金山合约第二条 B 的规定，来，我们的帅哥念一下这边，加加红色加，嗯，你用台语丢丢丢。放弃主管哦，嗯，主要是管理着搞巧。主张，名义跟主张，无代志变哪个？哦，不可该调用哈、哦，所以他这里呢说明了，并没有指定台湾人是一个什么。收受过哈，他不是接受的，也不是收的哈，他没有哈。第三条，来我们的这个，我从横眼美国回来的，来。也的，嗯所以中国与台湾有没有任何的关系？所以这边说明了嘛，从来没有嘛。関係ないだね。哇，你韩国小朋友
好，一点点，一点点，不要拿这个，一点点啊啊！所以呢，他从来没有啊成为我们签这个签署这个国家，而且所以呢，中国与台湾是没有任何的关系，好，没有任何的关系，所以我们必须要明确啊，有这样的一个数据了解。那个图案都不会出来哈、哦，那个旗子，那个旗子，我们看了这个旗子的时候哈、哦，大家弄清楚有没有人知道这个旗子哈、哦？那边有没有图案？你们那边有哈、哦？好，这个旗子呢，刚好来我们的右边那个旗子有没有？有看到这里的哈，那是什么旗？这个？哦，好，看到了哈，这是什么？台湾民政府的旗，对不对？好，我想请问一下，外面的那个红框是什么？啊？记得哈、哦，不要只有讲日本，日本天皇，啊，台湾这一块土地说明了这个是日本的天皇。好，再来就是说这个旗，这个旗子的中间这个星星，有人知道几首？美国什么占领？军事政府、哦、美国军事政府啊，不怪林波叔哥，我们要去跳哦，跳起来了哈、哦，他可能睡觉啊，他也很累了、哦、啊，不加班哈，你要就改叫这里，嗯、啊，我先试一下，我看看。速度比较慢哈。这个赶不上你们哈，因为这边是资优班的，都是资优班的，哦，来了，哎呀，没有，这块土地有问题，所以呢，他很沉重的心情慢慢的显出来哈、哦，我们给他掌声鼓励一下，显出来哈、哦。这刚才讲过的这个红圈圈，那天我们到日本去的时候啊，哦、看到日本人呢、啊，啊、哦，他们就在那边看 ，Are you on this car？我们就说，我告诉你，可能阿凯有话，难懂一米。我说这个圈圈是什么意思？他说我看到那有，很懂。我说真的，我看到那，耶、yeah, ，台湾话呢？我说台湾呐、啊，可能我阿克阿凯马路语的话，天龙黑卡诺，他们怎么了？眼睛就 ，so this guy 这样子，哇，那种感觉，人家说，好贵啊，十当没不了解这种的，一个。说的是卡，因为 天皇、啊、你一谈到天皇，他们会这样子呢。上次日本人来到这里、啊、日台共盟，美国国歌、啊、他们就这样子，天皇会卡，他们就这样子唱日本国歌。哎、欸，不一样的，我在后面看到他们这样。啊，你谈到日本天皇，天皇说，很多卡，我卡在那哟，他都不知道呀。公开台湾民社苦啊，可能他们呢。台湾霓虹你给打，我说这次台湾民政府150名到日本，最重要的任务就是要让你们知道，天皇黑卡，台湾我要把你天皇黑卡喏，台湾是天皇的，所以呢，现在目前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台湾它是属于什么？目前的状态，它是属什么？日属美空，哦，对，属日本的，但美国军事占领，对不对？这是很简单的一个逻辑，告诉人家没有啦。台湾现在是谁的？他说原住民说，说我们原住民的啦。原住民在哪里啊？哈，原住民的一看拿出来，哎呦，中华民国的啦，这样子，所以很不准呢，啊。也感谢了哈，就是阿扁总统之后呢，就开慢慢的
啊，更为我们说有钱庄，慢慢慢慢的从他乡权力开始，我们自己有一点尊严过来了。但是呢，我们要觉醒，他们再怎么做，还是在那个支那国中华民国的这个体制下，那个流亡政府的体制下。今天我们更进一步的要了解，我们今天刚才所讲的那个，那现在再醒过来。你困了，这个星星就是美国军事政府哈。所以回到了这一个第四点，说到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二十五条，哎，对不起，二十五条规定。你们太优质了，那电脑有一点。每次轮到我都会这样子哈，要得困你看呢。对，传讯看板，例如电脑吗？不紧，可以准看一下，不然呢？所以我们今天来到了这里呢。以这样的一个正确的论述，让我们的地位，让我们的思维更清楚，能够去点燃别人啊、哦，点燃别人。我们将它成为一个福音呢、啊，我们得着了一个好的信息，好的福音呢，要去传扬更多的人，那不知道的人，这是重点啊。所以到这里呢，我们看到《旧金山合约》第二十一条规定，本条约所谓的同盟国。啊，为日本进行这个战争之国家，它是依据二十三条所列行出来的啊，该国一部分的领土国家，而且呢，这个国家已经是签署并批准本条约者，除了二十一条所规定的事项以外，本条约不授予任何的权利。啊，所以我们看看这个条约，慢慢自己就去清楚看见，之后我们。越来越清楚，越来越明了。所以我们的秘书长一直在强调说，旧金山和平条约你们一定要去看，台湾论一定要去看。你们越清楚越了解之后呢，我们发现我们对台湾的认识不再是模糊，那我们对这个许多的朋友也更能够清清楚楚的这个交代。我想这些呢，我们自己慢慢的去调阅去看一下。但我们会回到啊，那刚才就叫第三点，就是说你知道台湾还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吗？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是吧？现在是不是？那美国军事政府现在在哪里啊？有人看到吗？有人看到的举手。姚嘉文说没有啊。你们不可能比姚嘉文还聪明吧？哪里？棋子你也可以做啊。啊？青年纲哈。其实台湾民这个美国军事政府很早就在这里。去年的六月还是七号，我们六月几号啊？那个我们的国军战机啊，卡车有一个远远的什么？哎呀，车轮牌，现在还有没有？你有看到啊？你真的有看到啊？你不是听来的吗？哦，安尼哦，哎，是你哦，哎，相片是你哦。安尼哦。我哩一天哈，我一天哈，去美，我去的，我们那个高雄州的哈，高雄州那边去。然后晚上他们不是晚上都有演习嘛哈？我们到恒春啊，我们就转岗去那边赛车去看，连那个车头啊，我来看，有影是无呢？啊，有影无？好，看来直升机，哎，有影是无？那个相片有出来。相片出来，但是它有一个模糊的一个盖显帮红涂过的哈，一个圆圆黑黑的，哎，谁有权利把它涂掉？被枪毙了哈，你还好还在呼吸，
你很在努力的呼吸。所以呢，美国就是在已经在台湾实施了他该做的事情。那个内服有多少？7公顷，七甲，20000平，都一样的，对。哎呀，这个我们这个支那国教育哈，这个中华民国这个流亡之后教育我们就是混淆视听哈。那边我们大家都知道了哈，在盖什么？所以我们看见呢，美国军事政府已经在逐渐在我们的身上，在我们这块地地慢慢的做他该做的事情。那我不知道两位原住民，乐山尖石乡那个最高顶的山有什么？没有去过，你就会打飞鼠啊！你打飞鼠再往上去2600多高标海拔，那边你就看到比飞鼠还要大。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雷达站是只是给谁看？那是他是来管亚太的呢。那是谁呢？里面的军人是谁？美军呢、啊？对不对？长兵呢有2000名的，替李平头的，就像我们这个帅哥。啊、哦，一看这样的李平头的，那都是什么？没阿兵哥，海军陆战队。你说从这里趋向，就慢慢足够证明美国政府的行动已经开始了。甚至于美国也非常的紧张，因为最近呢，这个台湾有许多的是反美的行动啦，反日的行动啦，这次啊，那个我们最近不是炒了这个牛肉事件吗？你知道吗？是马英九的策略呢。他去了这个案子，是为要掩盖他跟中国之间的热线呢、啊，对不对？哎呀，你那个支那国的那个这个也是很标准呐、啊，哦，他就是为了遮盖他跟这个中国的那个热线、啊。还兴起了一股让你们离开啊，转移方向。其实那个牛肉有什么关系啊？对不对？刚才我们的秘书长、副主席讲了，哎，我们西瓜，我们今天大家都有没有吃西瓜？头会不会晕？不会啊，我们的副主席头晕了，他因为他对这个什么农药非常敏感。你知道西瓜是怎么弄的吗？西瓜哈、啊。根部哈、哦，坑上那个叫什么？那个叫什么？放什么？是啊？松铃铛。好铛铛啊，坑哈、哦。哦，好听的，还叫倒开呢。那一杀进去之后呢，它从根部吸了以后呢，到整个西瓜里面呢。对，之后呢，那个西瓜吗？怎么样？我们是不是吃了？所以比这个牛肉还要毒耶。那我们干嘛在烦什么东西啊？你不吃啊？爱睡的人的话可能都吃得很多。我今天吃三块，刚才副秘书长在有一次在副主席在说的时候，哎呦惨了，我吃三块、哦、不怪我今天、欸、中道时也有嘛，中午也有嘛、我就爱睡的，我晚上我刚才在地面上睡一下，我平常是不这样呢，不然那没关系，那过去老关老都没了，你看没问题的啦，呵呵，没问题的、啊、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必须要更进一步的了解他为了要搪塞，为了掩盖他所行的那个行为，所以他兴起一股把这个转移目标、哎、很可怕呢。所以美国呢非常的急耶。今天我们上次有人讲说，为什么美国不回来？快点来了，快点把资源快点弄过来了。所以上次我们的秘书长比喻叫，那美国说啊，你们现在是一颗什么鸡蛋、啊、你起码底下化工今天来了资源了，我花了很多钱呢，我没有钱了呢啊，资源应该是来了。美国就说，你要把那个壳怎么样？弄破掉，然后呢出来成为一个什么鸡，才能怎么样独臂，可以当独臂嘛。那我们是不是已经成为鸡了？我们还是被俘、哦、
所以我们要快啊，我们的脚步要快啊，好，努力跑拼一下，目标多少？目标4000的嘛，对不对？来参加这里的，现在已经是1800多了，所以我们是不是要快步？所以今天我们必须有一个负担跟感觉，你既然在这么一个这一段三天里面呢，那么认真用心，姐姐不是个很爽的事情，对不对？哦，独孤也袂当独孤，尤其是头前的，目睭想要安尼，就安尼咚咧，哈、哦，为着什么？为着我的孙啊，对不对？咱为着咱的孙啊，咱来努力打拼，佮认捌这种的法理论述。有一天，咱哈孙啊对咱讲的是，这就是恁阿公阿妈努力打拼，今仔日靠得到这种的哦，这种的福利。所以呢，我们自己要加强一点，但我们相信在座的每一个人。一回去成为火种，我告诉你，每一个人都来，就像我们那个马来西亚的，他说过几下一期他的老婆就来了，他听到了。反而我们在台湾的反而不一样，你看从美国，也从美国，上次我看从加拿大来的，哦，他买了一箱那个台湾论呐，我说拿那么多干什么？哎呀，我们没有东西啊，我们拿这个东西真的东西带出去给他们了、啊、他们付出的代价结回去到家呢，因为啊你看马上过明天就要去美国，是什么时候啊？下个月他也申请身份证，然后 要到加拿大去，国外人士看到我们直播，我们都在直播，直接把这个信息传递到各国，然后爱台湾的人一听到啊，盖行中了乐透，马上好，我嘛未来啊，那种感觉，那个急迫性。但是咱台湾，今日台湾的人啊，在福中怎么样？不知福啊，先啊，咱未认，唔当认同啦，咱个拍拼努力，因为我们才付多少钱进来这里，需要多少时间？他们是两天一夜，然后来到这里。那种感觉，那个付出的代价不一样啊，所以我们原住民的要不要更努力？要加油啊！我现在要更努力啊！我每一个人都要这样子加强鞭策的时候，短短的时间满足了美国的需求，我跟你讲，直升机就下来了，直升机下来不用免够购物啊！为什么排队申请身份证呢、啊？那就是啊，听啊，跟啊啦。所以希望就来了，我们需要这样的过程，我们必须要靠自己好好的用心跟努力，我们若是没有这样的一个方式，没有这样的看见，我们真的不知道该如何行。今天呢，我们还是要唤醒每一个人、啊、彼此的鼓励，你要回去把这些整个、啊、这一个论述，尤其是战争法。那这次呢，成功大学我们林博士啊去讲这个战争法，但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其实我来这里没有比别人，没有比你们早，也短短的几个月，但是我个人是带有一颗海绵的心，我希望在每一个时刻我不能荡掉，因为我不是战争法这个学者，我不是一个法理论述的学者，我只不过是一个老百姓，但是我既然拥有这么一个机会，比别人知道这么一件事情，我是不是加倍更努力的将这些论述好好成为我的元素，成为我里面、哦、里面自己先享有这样的一个福分，好似有一天有人问到我的时候，我能够将我里面所知道的、所经历的、所看见的一一的分享给他们，让他也成为一个、这个福气，也因此彼此这样的复制的时候呢，到了有一天台湾的希望就在你我的手里，就像成功说 say hello， 谢谢您，因为你付出那一点点的小代价，但是获得的是全台湾人。我们有没有这种希望？有没有这个盼望？好，因为我们休息十分钟好不好？好，休息十分钟我们再继续。好，班长自己来好了。
起立，起立，啊，休困十分。